Hello， 我是果果呀。今天又是充满希望的一天，先去看看我的瓜田和农田呀。昨天收割了小麦，结果忘记种上了，拎起锄头辛勤干活，把土地都铺上种子。再来看看我的粮食箱，天哪，这么多的西瓜片！虽然说这炎炎夏日有几块冰镇西瓜可以解解暑，可是这么多我也吃不完的呀。西瓜片可以用来做什么呢？有了，生长在沙漠里的鸵鸟不是最喜欢吃西瓜片了吗？我可以利用这些去驯服几只鸵鸟。正好家园的附近就是一片小沙漠呀，说曹操，曹操到呀！一只小鸵鸟正在我家旁边晃悠。来，小鸵鸟，这里有可口的西瓜片，你可真是我的有缘鸟，2个西瓜片就说服你了。正所谓好事成双，鸵鸟也要成双成对的嘛。这不，前面又出现一只了。哎，你怎么越喂越跑呢？难道你不喜欢西瓜味的西瓜吗？算了，用了20个西瓜片还是没能将你驯服，看来你不是我的有缘鸟。有了，又找到一只小鸵鸟，看你鼓个惊奇，是只好鸵鸟，跟我回家吧。哈哈，1个西瓜片就把你骗，不对，是吸引到了。好啦，现在2只都到齐了，要准备一个新家让他们住进去。为了让他们呢感到温馨亲切感，我准备了许多的沙子，制作成沙砖用来搭房子。这次准备的建筑材料有沙砖、沙砖台阶和木围栏。首先依旧搭房子惯例，先把屋子的地基范围确定，差不多就是这么大，然后先把前面2根柱子立起来，连接在一起。早晨的阳光真温暖。我现在搭建的房子的主体框架，根据4个角的位置，在屋顶也围出一个范围。搞定之后呢，就可以把墙体都封上了。处理完屋子的前半部分之后，接下来就要后面空出的部分了。果计划在这里2层做一个小阁楼，方便我照顾鸵鸟的饮食起居。当，一个半成品的小屋就完成了。然后把大门部分建一建，让木围栏左右对称，然后放上围栏门就可以啦。2楼的小阁屋也很简单，就建造一个中空的立方体，从楼下铺台阶上去，这就是鸵鸟屋的最终版本了。现在我要回去制作点西瓜汁，好让鸵鸟们进入繁殖期。来，小鸵鸟们，看你们的新家，天气这么热，再给你们点西瓜汁喝。哇塞，繁殖出了一只眼睛大大的小鸵鸟，真可爱哟，还害羞躲到妈妈后面去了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啦，喜欢小伙伴记得点关注哦。